亲爱的朋友，历史印记是探索历史深渊、揭秘历史名人的频道，目的是深入挖掘那些改变世界进程的伟人们的生活和成就，感受改变历史进程那些人所带来的力量。我们将视频分为10段，前9段为名人从童年到老年的故事碎片，第10段为名人给历史烙上的印记和名人的趣事。封面图的内容会在第10段展示，你可以在进度条上看到段落标签。感谢你们一直以来的支持和鼓励。如果你喜欢我们的频道，请点赞支持，谢谢观看。Historical Fragments 1. 保罗·麦卡特尼的音乐之旅始于他的童年。他的父亲是一名棉花销售员，同时也是一个业余爵士乐手。在保罗4岁的时候，父亲为家里购买了一架钢琴，希望通过音乐聚集家人。保罗对音乐的兴趣很快显现出来，他经常坐在钢琴前，尝试模仿父亲的演奏。这架家庭钢琴成为了他音乐生涯的启蒙，也是他后来创作歌曲的灵感来源之一。Historical Fragments 2. 在利物浦的一个工人阶级家庭长大，保罗的童年并不富裕。尽管如此，他的母亲是一名助产士，总是教导他关心他人，这对他后来的歌曲创作有着深远的影响。当保罗14岁时，他的母亲不幸因病去世，这个事件对他产生了巨大的影响，激发了他用音乐表达情感的欲望。失去母亲的痛苦在他的许多歌曲中有所体现，这也帮助他与全球的听众建立了情感上的联系。Historical Fragments 3. 在保罗·麦卡特尼的青年时期，他与约翰·列侬共同创作了《Yesterday》这首历史性的歌曲。据传，保罗在一次午睡中梦到了这首歌的旋律，醒来后立即在钢琴上演奏出来。怕忘记旋律，他最初的填词是 Scrambled Eggs。Oh my baby, how I love your legs。这首歌后来在全球范围内广受欢迎，成为了披头士乐队最著名的作品之一，也展示了保罗在音乐创作上的天赋和直觉。Historical Fragments 4. 1967年，保罗·麦卡特尼在 CTT Pepper's Lonely Hearts Club Band 这张革命性专辑的制作中发挥了关键作用。这张专辑是音乐史上的一个重要里程碑，以其创新的录音技术和音乐风格深受赞誉。保罗不仅在音乐创作上有所贡献，还在专辑的整体概念和艺术方向上提供了许多创意，包括著名的封面设计。这张专辑被广泛认为是披头士乐队艺术成就的高峰，也使保罗的音乐才华得到了全面的展示和认可。Historical Fragments 5. 1985年，保罗·麦卡特尼参加了历史性的慈善音乐会 Live Aid。这场音乐会旨在为非洲饥荒筹款。保罗在演出中表演了多首披头士乐队的经典歌曲，其中最引人注目的是他与其他艺术家共同演唱的 Let It Be。这一表演不仅展示了他对全球慈善事业的支持，也再次证明了他的音乐跨越了几代人，深深植根于全球文化之中。Historical Fragments 6. 1997年，保罗·麦卡特尼因其在音乐界的卓越贡献被授予骑士勋章，这是对他音乐生涯的极高荣誉。在伦敦的白金汉宫，保罗接受了女王伊丽莎白2世的封爵仪式。这一荣誉不仅是对他个人职业成就的认可，也是对他在全球文化中的影响力的肯定。这一时刻成为了他音乐生涯中的一个重要里程碑，标志着他从一个利物浦的普通少年成长为全球音乐传奇的转变。Historical Fragments 7. 保罗·麦卡特尼对教育的热情体现在他对音乐教育的支持上。他创立了利物浦表演艺术学院 LIPA， 旨在支持和培养年轻艺术家和表演者的才能。这所学院不仅吸引了来自世界各地的学生，也成为了音乐和表演艺术教育的一个重要中心。通过 LIPA， 保罗帮助培养了下一代艺术家，使他们能够追求自己的梦想，并在全球艺术界中发挥影响力。Historical Fragments 9. 作为一位文化偶像，
保罗·麦卡特尼长期致力于和平与人权事业，他多次通过音乐会和公共演讲表达对和平的支持，特别是在冲突和紧张时期，他的歌曲经常涉及爱、和平与理解的主题，如 Give Peace a Chance 等。这些歌曲成为了全球和平运动的非官方国歌。保罗的和平倡议让他成为了超越音乐界的影响力人物，影响了全球数百万人的价值观和行动。Historical Fragments 9. 尽管家庭条件有限，保罗的音乐才能从小就开始显露。在15岁时，他就自学了吉他，并迅速掌握了多种演奏技巧。他还特别喜欢尝试不同的音乐风格，从摇滚到蓝调。这种多样性后来成为了他音乐的一大特色。在学校，保罗遇到了约翰列侬，两人一拍即合，很快组建了自己的乐队。这段友谊不仅塑造了保罗的音乐生涯，也为后来的披头士乐队奠定了基础。Mark of the Day. 从利物浦的街头到世界的舞台，保罗·麦卡特尼的一生不仅仅是关于音乐的传奇。但是，你有没有想过，当他在60年代与披头士乐队引领西方流行文化革命时，远在东方的中国，人们的生活又是怎样的呢？让我们回到1942年，保罗·麦卡特尼出生于英国利物浦一个音乐世家。他的童年在战后的英国度过，那是一个国家正在从废墟中重建，而音乐和艺术成为了人们逃离现实的一种方式。保罗的家庭虽不富裕，但父亲是一位业余音乐家，常在家中弹奏钢琴，这无疑为小保罗种下了艺术的种子。与此同时，在千里之外的中国，那个时代的人们正在经历着战争的疲惫与国家的重建。与西方国家广泛的文化自由相比，中国的文化环境则显得更为保守和封闭。这一时期，中国人的生活重心更多地集中在物质匮乏和政治动荡之上，而不是文化的繁荣。保罗的青少年时期正值摇滚乐的黄金时代，他不仅学会了吉他，还迅速与约翰列侬等人组成了历史上最著名的乐队之一披头士。他们的音乐不仅改变了西方世界的音乐景观，也逐渐影响到了全球。而在这个时期的中国，青年们的生活则被严格的政治教育和文化管制所主导，西方的流行文化几乎是被完全封锁的。然而，随着时间的推移，保罗·麦卡特尼不仅在音乐上取得了巨大的成功，他还成为了文化交流的一个桥梁。到了中老年，保罗的音乐开始传入中国，尽管最初是以非常有限的方式，他的音乐和所代表的文化自由，成为了许多中国人眼中向往的西方生活的一种象征。通过保罗·麦卡特尼的故事，我们不仅看到了一位伟大音乐家的成长历程，更见证了一个时代两个截然不同文化的交织与对比。这样的对比不仅让我们思考为什么在某个历史时期中国会显得相对落后，更重要的是，它启示我们文化的开放与交流对于一个国家乃至个人成长的重要性。随着时间的流逝，保罗·麦卡特尼的音乐并未停止在全球文化景观中扮演着关键角色。他不仅是披头士乐队的核心成员，更是音乐和和平的使者。保罗的音乐跨越了国界和文化，为世界带来了无数的启示和影响，尤其是在推动全球文化交流和现代化进程中发挥了巨大作用。保罗·麦卡特尼的音乐作品，如 Yesterday、Let It Be 和 Hey Jude， 这些歌曲不仅在西方世界广为流传，也逐渐影响到了东方，尤其是在改革开放后的中国。他的音乐带来了一种新的艺术形式和文化表达，为中国的音乐市场和更广泛的文化消费提供了新的方向和灵感。在文化较为封闭的年代之后，保罗的音乐成为了中国年轻一代探索个人自由和表达个性的一种方式。更重要的是，保罗·麦卡特尼通过其公开的和平倡议和慈善活动，在全球范围内推广了和平与爱的信息。在冷战时期，他的音乐和公共形象帮助缓解了东西方之间的紧张关系，促进了不同文化之间的理解和尊重。例如，
他在1980年代访问日本时的演出不仅深化了日英文化交流，也影响了整个亚洲对西方音乐的接受和欣赏。保罗对历史进程的影响不仅限于音乐领域，他的环保和动物权益倡议，如积极推动素食主义，也在全球范围内引发了对可持续生活方式的讨论和关注。他的这些行动在提高公众对环境保护意识方面起到了不可小觑的作用，进一步证明了流行文化艺术家在全球现代化进程中所能发挥的独特和积极影响。总的来说，保罗·麦卡特尼不仅通过他的音乐，也通过他的生活方式和公共立场，成为了全球文化交流和现代化历程中的一个重要人物。他的故事和成就激励了无数人追求和平、爱与理解，展示了艺术家在塑造现代世界中的潜在力量。Celebrity Magnifying Glass。 保罗·麦卡特尼不仅以音乐家的身份影响了世界，他还是一个多才多艺的艺术家和积极的社会参与者。他的生活中充满了各种有趣的事情，例如，除了音乐，保罗还对绘画有着浓厚的兴趣。他在1980年代开始绘画，其作品多次在世界各地的展览中展出，显示了他在视觉艺术领域的才华。保罗还是一位热心的慈善家，他和前妻琳达·麦卡特尼一起积极推动动物权益和素食主义，他们的努力促进了全球对动物福利和环保的关注。此外，保罗还曾参与编写儿童读物，他的书《High in the Clouds》是一本寓意深刻的儿童图书，讲述了一群动物为保护自然环境而斗争的故事，这进一步体现了他对环境保护的承诺。还有一件颇为有趣的事是，保罗·麦卡特尼在20世纪90年代曾被邀请为一款极为流行的视频游戏《The Legend of Zelda》系列中的一个为发布游戏作曲。尽管这个项目最终没有实现，但这一点小插曲也显示了他在文化领域的广泛影响和持续的创造力。保罗·麦卡特尼的生活和职业生涯证明了他不仅仅是一位音乐家，更是一个多面的艺术家和深受人们爱戴的文化象征。